今天咱们开始画墨牡丹。墨牡丹是练习画牡丹当中很重要的一个环节，它基本都用纯墨色，它不加其他颜色。那个画墨牡丹应该是从墨的黑浓淡干湿来加以区别它的层次。墨牡丹有两种方法，一种就是花头用浅墨，墨色淡一些，叶子呢越用重一点的墨，要这样把叶子和花头的墨色区别开。另一种呢，就是花头用重颜色，花头的墨色重一点，叶子呢颜色浅一点啊。重要的就是花头和叶子相触的地方，相接的地方，叫它加区别大一些，这样就是是那个墨牡丹在同一种墨色的情况下呢，加深它的变化啊。下边我再浅画一种，就是花头略浅一点，叶子深一种啊。如果咱们要用那个墨色浅点的，适当可以加点胶啊，因为这浅墨的加胶它的效果比较亮啊。但是墨的胶呢，浓度也不要太大，咱做一点心啊。下边我开始画啊。咱开始先画浅的部分哈。然后咱们再画重墨的部分啊，重墨的部分叫做略深一点哈。随着那个墨的墨色的降减啊，叫它重墨和淡墨叫它相接哈。那么真实呢是第一遍墨色哈，因为墨色如果干了以后感觉不够哈，那咱还跟画其他颜色牡丹一样，然后进行第二道墨哈，那这就是第一道墨哈，这个距离它这个深浅浓度怎么样，得大家叫它干了以后才能进行加第二道墨啊。下面咱用淡墨画这个草本部分，一定要浅，这个墨色不要深，深了就是花头跟花梗都接不上了哈。用笔要稍微圆滑一些，然后就是把这个叶子的架子把它搭出来哈。叶子跟墨色要重一些个哈，这样区别花头和墨色的那个墨叶子的墨色和花头的墨色的区别啊。尤其是叶子和花头临近的部分啊，这个一定要叫它再区别开啊，这样它这个墨色它就好看了。叶子画完以后再趁着湿，然后咱们画叶筋啊。注意叶筋的墨色一定要跟叶子相匹配哈。如果叶子墨色重的，这叶筋要重点，叶子如果墨色浅，叶筋相应的也略浅一点啊。这样勾了叶筋的时候呢，因为它这个湿的情况下，墨色叶筋和叶子的墨色你不会看太清楚。如果咱们想看清楚一下，就然后咱们把这个画把它提起来，对着光啊，对着光照一下，你就看出这叶筋和叶子墨色它的区别了哈。不足的部分，咱赶快趁着湿把它加足了哈。
然后这么就用重墨画牡丹的木本部分哈。那个墨色可以略干一点，因为它木本部分啊。如果这么想，这个叶子上面再画木本，那么这个木本就是释然墨色就略浅一点哈。这样说，如果它太深了，感觉太重了哈。然后再用那个浅墨啊。画那花芽子，花芽子是一定要墨色要浅，另外要点水头哈，水分略大一点哈。它和那个木板的枝干呢形成了干湿的对比啊。现在看这个花头的墨色呢，第一遍墨色感觉还不够，那咱进行第二道墨。第二道墨咱画的时候一定要比第一道墨越深，如果你跟第一道墨颜色一样它就腻会儿啊，咱这个咱们在画第二道墨得特别注意啊。那么我就在上面这部分我感觉还不够啊，我就加一些啊。上面这道墨啊用的时候墨色干一些没关系啊。下边的部分要感觉颜色略平了一点哈，那我就趁着湿它啊，我就把它加出来哈，加深它到底是它墨的深度哈。另外也可以给点干笔啊。另外花型啊，感觉哪儿不满意的话也可以另第二遍把它加出来哈。那这样它的墨色就感觉丰富了哈。浅色花头这么画花蕊的时候啊，也可以用黄，也可以用春墨啊。咱们现在这种情况，咱这个花蕊就可以利用重墨了哈，重墨它就效果比较好。另外呢，同时呢，把那个小的花萼啊，用重墨画出来哈。这个花萼一定要重墨哈，那个墨色可以略干点，就加大的墨色度的区别啊。那么咱现在就可以用重墨点蕊了哈。那现在就这个效果就基本可以了哈，那咱这幅画就基本画的就算完成了。下边咱再画一种就是深色的花，浅色的叶子。一般深色的花呢，咱一般就要用重墨哈。开始呢，就从上面开始画起哈，就先画这个重的部分。那随着墨色，它就颜色自己就浅下来了哈。那么下部部分这部分墨色也是深的哈。基本花头基本墨色都略重啊。中间的部分略放浅一点哈。
哎，然后等花头再等墨干后，再看画再画第二遍。然后咱还用浅墨画的草本部分的花梗啊。然后用画叶子，画叶就是咱们临近的花头的部分，这个叶子要它稍微略浅一点哈，就是叫它跟那个花头的墨色叫它区别开哈。然后下边可以略重啊，啊，跟花头略近的地方啊。这叶子一定要浅哈，这总的来说是叶子是颜色是浅的，花头颜色是重的哈。然后咱们再趁势来勾叶筋，重的地点还是用重一点的墨勾叶筋哈。要浅的啊，浅的叶子叶筋适当也得放浅啊，叫它墨色差别不要太大哈。那个小花额还是用重墨啊，用最深的墨啊。啊，然后咱们得画那个木板部分，木板部分还是用重墨哈。这个花头干了以后就看墨色的区别啊，咱现在看这个花头和叶子墨色略近啊，那我们就在这个加深花头的墨色啊，需要它进一步增加区别啊，比如说临近比如临近的地方啊，那我把这个花瓣墨色把它加深啊，这样的叶子花头的区别开了。另外上半部分也是哈，上半部分看哪儿还不够啊，墨色不够的地方再进一步把它加深啊。下部分这个咱们就可以画蕊了，像这种重墨的花头咱们画蕊一般就用黄颜色哈、啊，黄颜色咱还跟其他的牡丹颜色一样，用白粉加藤黄就可以了哈、啊。这个花蕊这个白跟黄颜色一定要浓哈、啊，如果你不浓它盖不住，就浓一些啊，在这个重墨上了咱们点蕊哈、啊。叫它这个黄跟墨色啊，它这个色度上增加对比。
啊，他这样就给我没收他的曲边看了。然后最后我们得再加整理，看哪儿不足的地方啊。比如现在这个花芽还没画呢，咱们用浅墨啊，把花芽子画上啊。另外就是草本木本相接的地方，再画一下效果啊。那么咱们这张画呢，就基本算成功了啊。墨牡丹呢，基本就这么两种画法，那个哪一种画法都可以，就是这么目的就是增加它的墨色区别，在一种墨色里锻炼我们画画的能力啊。那么今天这课就讲到这里。